亲爱的上人、金色师父、执行长、副执行长在座的师兄师姐，还有线上的家人们大家下午好。这个是旧历年前的最后一次的慈善的一个分享。那上个礼拜呢，上人说我拢总讲偌侪普经，恁有给我好好经历。那我就在想说，全球慈济人大概真的都很期待，也想要了解到底对于慈济60上人全集我们做到哪里，还有它的脉络怎么样的一个编排。所以呢，今天我们也把我们有打了10本的样书，包括它的封面，那个都已经是正确的摆在上人的书桌前面就是大家可以来看，就是这样的一个颜色，不过会有一点色差就慈济60上人全集，刚刚瑞玲在讲的是蓝色的，那个是十子集，那这个是有关经的部分就是上人的全集。好，那要做上人的全集，其实一样，我们还是要做这个所谓的著作的一个盘点。1966年慈济功德会成立，1967年有我们的慈济的月刊就是那种像报纸型的，但是当时都是这样的一个短篇，其实慈济的早期真的没有结集这样的一个书籍的出版，所以我们所能够找得到的最早的就是1985年出版的慈济叮咛语。慈济叮咛语是什么？就是以前委员联谊会的时候上人会开示还有一个就是随师行记，早期宣师会写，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早期可以拿得到非常珍贵的这样的一个书籍。那这样的一个出版的起始就成为书的一个样态的起始，一直到我们去年3月、前年3月跟上人报告的时候盘点，所以这个数字是要在前年的3月那个时候的盘点上人的出版的书总共是431本。这431本里面，其实有我们金色的编辑组，就比较早期的时候有一个净师的一个编辑组，大概有167本，然后净师人文丛书处呢大概有174本，然后慈济文化志业中心，不是现在的人文志业，是以前有一个慈济文化的一个出版，大概有29本，然后再来就是基金会编撰处，就我们这个单位呢这里就讲的就42本的一个上人的相关法随的一个出版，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净师人文的出版处19本。这里面的书籍不包含外版书有7本，外文版有164本，还有简体版有95本，所以总共加起来大概700多本。那各位现在看到的这一个是我们在2024年3月跟上人报告的时候，我们把所有的书全部搬来放在这个会客室的桌子，我们想让上人看到说兄弟有这么多的册他的一个出版这样的一个出版。那这个是有关法藏系列的就是灰色系，包括净师法随妙莲华净师丛书这样的整个出版，所以当时这样排列。那诚如刚刚文史处在报告的没有错，因为过去的书籍有它的时节因缘，所以它的大小倒是一致，但颜色书的封面是不太一致，所以有些是要重新处理过。这样子的一个流通的海内外的流通的600-700本的书，其实从最早上人开始讲的净师成语，到志工早会，到纳履足迹，到委员联会，到上人各式各样的大堂开示，各种的营队，这个叫大堂开示从这里面原始的就我们原来出版的依照主题来编撰的，像有净师语啦，有佛典的故事，也有绘本，也有环保，也有宗教心灵教育。那这一些书已经出版，现在在净师人文有流通，甚至是外版的书呢，这些都是净师法脉慈济宗门的重要法髓。但是我们还是要讲，还有许许多多的文献没有被编辑出版，那这个就是一个很浩瀚的这样子的一个要怎么样子来做整理不管是各种营队的开示，甚至包括上人有一些书信的往来，甚至每一次的灾难上人都有书信的慰问，还有很多的不同的志业体或者是不同的书会有上人的序，还有很多赈灾的纪实的上人的一个开示，行脚自测会董事会的开示，非常非常的多。真的我们没有办法在60周年的一个这样的时间点能够全部的整理出来。
所以在跟副总商量，王副总商量也是请示上人，就是容许我们分阶段分主题逐步的整理出版。所以60周年的出版叫第一阶段。那王副总给我们的指导呢是逢5逢10，当然上人可能觉得太慢了，就是后面还有很多要整理的呢，就慈济65年、慈济70年，要陆陆续续的不断的整理下去。好，那我们就来讲那个即将到来的慈济60周年2026年的5月10号，这的确是一个非常特殊的日子，农历3月24号，慈济60周年这一天呢，也刚好就是我们的浴佛的这样的一个日子，然后也刚好是母亲节的一个日子，真的是3节合一。大概我们生生世世很难碰到这样刚好这样的假日。但是历史上如果用国历来看的话，历史上的今天1969年的5月10号是净思精舍的这个大殿的一个启用，这有一个历史的意义哦。再来一个非常巧合的1996年，那就30年前的5月10号，也是母亲节，也是浴佛节，但它不是农历3月24号，它上人订定了全球慈济日。所以各位，今年的慈济的60周年有这样3重的意义，非常重大。好，那这样子的一个60年是怎么走过来？真的是印证法源依止净思，导师只给了上人6个字：为佛教，为众生。那因为见苦，所以上人在1966年就成立了佛教克难慈济功德会，也因为这样就开始展开了佛法生活化、菩萨人间化。然后呢，随之开展的就是慈济的人间道路4大志业、8大法印。那这样子的一个过来，我们要传承这个法脉，到底要怎么传承过来？所以净思人文也在做上人的法，编撰处从成立也在做上人的法。所以这2个单位呢，就要共同来协力，一起来结集上人的全集，让后世对净思法脉跟慈济宗门的法源，因为它是上人的开示，是从上人的原始开示，不是我们再去做很多的剪裁有理可依，有迹可循，可以依教传承，真正行在菩萨道上。所以上人全集的规划就是2026年的60周年，就今年。那个时候2024年跟上人报告，觉得好像还有2年，现在眼睛一眨然后2年就到了。其实想起来其实是非常惶恐，只能重中之重的法源，重中之重，那也就表示还是有很多我们没办法，所以就尽力了，就真的是这样，非常非常尽力。这里面要分5类，那第一个就是佛教经典，上人总共开示的佛教经典有哪几部？然后再来是志工早会，上人从上次跟诸位也报告过，从1986年开始就有这样的灾后录，然后再来就志工早会，再来是纳履足迹，最早期的随师行记，还有委员联谊会，所有大堂开示的一个几乎是我们讲前缘，到后来就变成了各种营队的类似的大堂开示，然后再来就流通全球的净思语。所以第一阶段就是这5大类，5大类佛教经典总共81本，所以基本上摆在上人面前的这10本是净思法随妙先拍一个样本这81本是依上人讲述的时间来排序，所以呢，我们非常重视的就是1972年上人讲《无量易经》，这是法华佛期的时候讲，分2年讲，1972到1973。然后呢，已经有前面从我们2013、2014就开始准备做这样的一个整理，所以有陆陆续续的出版这些呢，就是版型假设不一样的，文字编排不一样，要重新美编、重新校对。然后再来1979年有42章经，然后1981年有地藏经，1984年有8大人觉经，然后86年有佛依教经，然后87年有37道品，89年有父母恩重难报经，2001年有药师经，药师经讲了3次，2003年有法譬如水，2008年无量易经寄送，然后紧跟着就是陈宗起熏法香，2009年净思法随妙莲华。所以各位有没有看到一个脉络？就是无量易经是法华经的前面开始佛入甚深这个无量三昧益处，这个地方上人开头就讲无量易经，然后最后上人的讲经就在这个阶段是净思法随妙莲华。所以这一条菩萨道非常非常的鲜明，从这样的经典里面看得出来。这81本已经在印刷了，
今年的农历3月底4月初，至少这81本可以先呈现在上人的面前，然后后面的我们会陆陆续续再做。第二个是委员联谊会，委员联谊会总共收录的是1980年到2001年。那过去所出的呢，夹杂了还有药师法会的，还有很多的篇没有被收纳进来，这个都是史料的问题。近期师姐过去的每一篇，因为她很早参与，每一篇上人的开始在委员联都是她去誊这个录音带，所以她就跟中区的委员一起承担起这样的责任，就是从头到尾开始去校对有没有疏漏的，就是整篇有疏漏的。第二个是一整篇不见了，就是要想办法找回来。然后还有上人提到好多的人名，陈先生、某某某、某位居士，他们想尽办法去想这个人到底是谁，以注解的方式，所以重新整理注解，然后我们要重新去下标，全部重新编排。这个有12本，为什么停了呢？到2003年的时候，因为 SARS 疫情，所以整个委员联谊会就也停下来，当时也没办法集会，然后就转型，就是各类的营队，上人的礼拜六、礼拜天就全部在这些营队里面的大堂开示，还有圆圆。再来一个非常庞大的叫《纳履足迹》，有164本，这个是指到今年的范师傅已经把它预估到今年的秋季。因为呢，纳履足迹最早其实是随师行记，是1982年到1990年的随师行记，是总共4本。那过去是宣师傅非常简略式的把它记载下来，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个过程当中重新去编辑，然后把这4本呢，就是它里面有提到的一些相关，我们要做附录。还有最重要的是，就在这个时段里面，上人第一次接受这样的一个大型的公开的对外的演讲，就是吴尊贤公教基金会、公益基金会邀请上人做了8场的一个演讲，所以这8场的原文呢，我们就把它附录在这个时间点上人的开始，因为里面会写到上人今天到某一个地方演讲，我们会把这个演讲的全文附在后面，让大家更可以去追寻到说这个时代它所发生的问题，而上人正在讲的，所以用鼓掌的双手做环保，其实呢也在这样的一个公益讲座里面。所以这个是纳履足迹有164本，那包含了什么？所以有随师行记的前面4本，再来一个是早期就是净师丛书，范师傅还没有接之前的1991年到1995年，这个是10本，当时是半年出1本。后来到1996年开始呢，是一季出1本，到2026，所以我们现在就开始要算，就算到说我们到10月大概可以做多少，那这个呢就有150本，那所以有旧的要重新编，那有新的可以延续，但是版面排版我们还是要重新处理，跟净师人文大家一起。再下来有一个也很大的一个篇幅叫做志工早会，所以我前面用了2次的时间来溯源这样一个志工早会，从1986年的1月1号开始，每天有半个小时的斋后录。刚刚上来还特别问我说有斋后录有劳了也是重新看过。然后91年6月上人就定名为志工早会，所以这个就整个就是一个志工早会的系列。从1991年到2023年，在上人的文献资料库里面的志工早会6900多集，将近7000集的文献。每一篇我是说每一篇大概就你用3000字来想的时候，那其实数量非常的庞大。这么大套的文献，面对全世界那么多重要的开示里面，有没有出版过？慈济文化曾经出版2001到2005的《人间菩提》。那这个《人间菩提》跟现在要出版的志工早会不一样？不一样，因为这个《人间菩提》是依大爱台播出的开示为文本，所以大爱台现在播出的《人间菩提》有1万集以上。所以上次讲1万集，但是志工早会上人行脚出门的时候，或者是中间有一些停的时候，或者以前的礼拜六、礼拜天，后来上人停下来，甚至后来礼拜1、礼拜2上人有出来主持，然后后来是常住师父主持，到后来全部都是常住师父主持。所以人间菩提大爱台是天天都有，但是志工早会上人的开示不是天天，所以这2个是不一样。然后在上人的大爱台里面只有12分钟
可是上人讲的可能是半个小时，可能是40分钟，我记得最长的还有到将近50分钟。这么长的资料，这么长的一个开示内容，没有办法以这12分钟来代替，所以包括这5年已经出版的，我们全部都不能用。那这个也跟倩师傅还有跟王副总在讨论过，说不行，这个因为它剪掉太多，所以此后没有再结集。这么大量的一个文献资料，可是这样的资料呢，跟慈济事业的脉动，跟全球的会有跟国际的时事是紧密脉动，所以我们讲这么大的篇幅还是要，所以常住师父很多法医志工当时都有开始来协助，我也广泛的去邀约说，来我们大家现在怎么样子的来一集一集的来协助做顺稿。那当然了，粗糙不一，精细不一，那我们后面就是编撰出来处理。那但是校对相关的，所以全部要重编，所以这个部分的确是很大很大的一个数量。再来一个就是近似语，那我们就要考量说，那我们的类别到底是要怎样？所以我们当时就想说，各位刚刚有看到一个，第一个近似成语就是早晨一大早上人早课完以后就开始开示的经典。第二个是用完早斋的时候呢，上人就有志工早会，对不对？上人就开始跟大家讲，然后稍微呢8点多上人这个下大殿以后呢，再差不多休息也不叫休息了就是中间一段时间9点客人就来了，这个叫做随师行迹，叫做纳履足迹。然后再来就是像委员联会大堂开始，那个就礼拜六礼拜天的咯但是还有一个版本，这个已经流通全世界，我们觉得近似语应该要把它纳入这个第一阶段的结集，所以从1989年的近似语出版的第1本，一直到今年1月近似人文再出版天地人和，在这一次的国际书展。所以这样的近似语呢，这样整个结节从那个时候到现在有8本，后面当然还是会继续。我们在2024年3月12号跟上人请示的时候，上人的开示，我觉得这一段很重要，所以我一定要摘录来跟大家分享。上人说，我讲经不是像过去的法师按照经文，我都是抓住了文字就去说人间法，经就是道，道就是路，讲经文但是要走人间的路。佛陀2000多年前出现在人间，就是教化人间。今天就是我们跟上人请，也是很重要的日子。这么多人我们当时好多人，我们就是在这个地方跟上人报告，聚集在这里，不是如是我闻。刚刚瑞麟讲了一个很重要，叫见证者的时刻，不是过去，是上人就在我们身边，是如是见闻。而上人所讲的每一件事情都可供参考，包括在通史里面，包括在慈济的人物里面。所以上人在那个地方，我们那天呈现那么多的书，上人翻起了一本，上人说看到几个字非常的激动：心难熬，看淡一切，立定正向，淡定自清安。上人说，我觉得人生的价值就在于走过做过的事情，这个就是死。很多法师讲经文，但是我讲经很快就跳出体系，我是走我的路，我是走我的路。这个大家可以看到，上人说既然要做就要正本清源，我们做的是真实事，走过的国家有多少，这个都是路，经是路，路要人走，可是要怎么去讲，要讲要怎么从那条路走回来，这个就要溯源嘛，路也不是只有一条也要有方便道。讲道有讲道的方式，走有走的方式，慈善、医疗、教育、人文4大一体，但是不能缺少慈济精神。离开慈济的精神，就失去4大志业的源头。师父现在在这里，就是要做见证，跟刚刚的见证者的时刻是完全契合的所以上人很早就在做见证，上人说要溯源，要回归源头。现在我听了还可以做见证，说这样是对的，这就表示真实法。下面这一句请各位看清楚我还是把它录下来了。上人说以后我不在了，就随你们说。上人我们不敢所以我们一定要把上人全集做出来。上人的意思是说，万一不是上人见证，然后我们就说上人有讲啊，上人有讲啊，那谁可以见证呢？谁可以说呢？至少我们把书出版了，我们还可以去翻某年某月某日上人有这样开示常住师父随师的也可以见证上人说即使第2代，我们都是第一代，上人说第2代做一样的事情，就是继续编也有自己的想法，差一字差毫厘就失之千里。他说你看每一次上人说很多志工回来分享说很多事情，我都觉得很重要，那这个就是实质集嘛要去做整理。
就算然后呢，有很多的就随在上人身边啊，做很多很多的记录，即使有随时的记录，上人说我也没有看到内容，因为上人真的没有空。文字的力道是如何，有精有全吗？要精的纯，纯的美。任何一个人来说话，我都是感动感恩。上人说经史子集，我觉得慈济人的故事比较精彩。上人说回归到我本身很严肃，经很硬。上人说时间总是这样过，请大家不要放弃，会对不起现在做事的人。要跟各位报告，上人讲的经是很好看的，没有很严肃，所以这个是重点，真的，因为上人都在讲人间事，上人都在讲人间法，所以未来的人也需要这条路，这就是为人间铺路嘛。那以前人间菩萨都是在研究学问，现在的慈济人是我讲就去做，有地有路就很实在。好，所以紧接着呢，我们中间过程就一直在做，也不断的在问。那在2025年去年的2月14号，我们很正式的向王副总来做这样的一个报告。那最重要就是当他要成为上人全集的时候，他有所谓的书系的问题，我们还是要回归大家所认可的这样全球的一个所谓的这个书系要怎么来定名，它的编号要怎么做，它的整个排列的先后顺序，还有要重新的美编排版、印刷、出版、典藏，还有包括封面的统一要重新来做设计，我们以前就灰色嘛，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所以当时呢，我们当时在做这个报告做一些确认的时候，特别说要拍照要做见证，当时坐在莫师兄、萧师姐、王副总、范师傅还有我，当然还有一些同仁，我们就也是把所有的书都摆出来，把所有的封面通通摆出来，因为我们希望先取得一个共识再跟上人报告，这样子表示弟子还是有承担责任的，所以呢这个就是当时我们摆出来的这样一个书。好，所以上人的全集我们就分5大书系，各位，所以我们将来会有一个所谓佛典的讲述，其实呢就是佛教经典的系列。那这个呢，上人就讲到净思法随妙莲华了，就是到这个系列是固定的，这个不会再增加。慈济委员联谊会呢，这个系列要叫布善种子，所以后来的我们未来在结集的所有大堂的开示里面，就是要归纳到布善种子这样的一个所谓的系列。那衲履足迹呢，一直在随师的过程。衲履足迹，王副总说，这整个系列就叫随师行迹，因为所有慈济人每次就是有一句话啊，我要来去随师，我要来去随师，然后上人一出门啊，大家都要去随师啊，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记，当然有正式的记录，这个随师行迹，这是第3个系列。第4个系列是志工早会，副总说这个系列就叫人间菩提。我说副总啊，这人间菩提跟大爱台人间菩提这样会不会重叠？一共不会，一共大爱台是大爱台，那叫影视啊，我们这个是文字比较完整的，还是人间菩提，因为的确这个名称就是人间菩提。那净思语还有一些专题，所以我们有5个书系，后面是会再长出来的。但佛教经典因为上人就讲到那里了，所以它是不会再继续长。所以这个封面设计就要跟大家讲一下哈。待会也请文婷可以拿1、2本拿来给执行长哈，他们大家可以传阅。在新加坡的莫继协师兄还有萧慈丽师姐，他们来设计规划哈。我们其实打了非常从灰色各种颜色、蓝色很多很多的色系哈，打了非常非常多样。然后就是不断的看，不断的看，到底要用什么样的一个书系的颜色。当然做弟子有弟子的考量哈，弟子非常希望有一个思念上人的颜色，所以这个视觉上当然是要庄严优雅。那我们也看到很多大师的系列，我们到底要用什么颜色？还有净师的气质，还要上人一直讲精纯美嘛哈，还要有岁月的典藏啊，简洁的设计啊，那印刷的误差要考虑，你设计的很美，那印刷的那个一印出来完全不一样，那你一点办法都没有。就像设计师很美，可是做出来完全不一样啊。所以什么是慈济的设计呢？就开始去想哈。所以我觉得萧师姐他们也很用，他就在想，我们大家朝山回来嘛，一定是从这个净师。我们的大殿有一个设计，这个是我们的精神的堡垒，有一个颜色，有点灰色系，对不对？可是我们前面的木头有一个颜色，再来一个是我们的主堂啊，我们的拜殿啊，我们的木地板啊，也有一个色系啊，这个是净师的一个色系的一个色调的分析哈。然后我们的前面的这个小净师嘛哈，大殿的一个色系要来做这样的一个色调的分析，还有净师道场。净师道场的印记，那个印象的印记，上人每次开示的时候，上人讲成语的时候，上人身上所穿的海青的颜色，这也是我们印象中法的一个色系。所以上人给我们发红包，上人穿着这样的
这样一个海青的一个颜色，我们觉得这个就是一个法的一个颜色，就是要代表的哈。还有全球净师弟子心中最深刻的印记，就是上人每次净师成语，然后上人这样子从那个大殿主堂要走进来，要走出去的时候，整个这样的一个色系啊，所以他们就很勇敢的提出了这样的一个颜色啊，当然是这样来来回回，来来回回。后来上人终于同意了，上人说就用这个颜色。那就跟十子集的蓝色分开了哦，这个就上人的全集。但是下面要做什么样的一个图示呢？这个封面我待会跟大家讲。最重要是这一套书，因为一直在讲为什么一直要用这个颜色，因为我们希望看到这一套书就想到上人，所以当时的想法是见书如见诗。但是各位，上人非常的有智慧，上人说你们漏掉了一个，上人说见书如见法，这一套上人的全集就是法，见法如见诗，所以书与诗中间是法，要以法相会，要以法相系，要以法传承，是上人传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法。所以呢，整个这上面有书系，各位可能不是很知道，这是我们在编全集的人知道的，要有书系要有号码的一个排列相关的这样子的一个封面跟这样。那这个封面呢，我们在去年的6月25号，我们就在新店净思堂最后一次跟上，把所有的书都摆在那里，各种颜色。讲熊林咱今晚决定，再不决定我们要打印，我们要印刷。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啊，终于上人同意了，说不上人全集就是用这样子的一个上人海青的那封面的山所以各位刚刚有给各位看有这样一个山的，我一直在想到底要做什么。全球慈济人回来慈济，在斋堂吃完饭出来，面向后面看到的就是山，对不对？就是净思精舍后面的山，而且山还有一个意涵，搬山过岭，上人从西部翻山越岭来到这里，又为了不忍受苦的人翻山越岭，为了医疗，所以下决心要盖这样的一个医院。好了，那因为这样子，所以上人就讲我就用山啦因为有搬山过岭。像您讲，我嘛是搬山过岭来到这个所在，规个主题过程嘛是搬山过岭，所以上人说你会当每一本册的迄个册那个折口会当放一个 QR code 不搬山过岭，各位这个不是假的，你手机拿起来，现在去点那个 QR code， 它就有搬山过岭。这个影片我们跟大爱台一次又一次的来，淑珍帮我连接一下，我们稍微听一小段就好。台湾东边的海岸，日头浮海，成就着山。人口无多，人讲后山上欠病院起伫这。搬过山，搬过山，搬山过岭，为安怎？为着亲人的性命。三更半暝，光咧行。师父看着心不甘，期盼医诊来救人。一礼拜2摆15天去病院，是心内的愿望。徛伫这边看过去，农场内底鱼伫遐边，牛咧食草，草青青，咱要伫遐去病院。经费估计爱6亿，善款只有20分钱。为着医疗的品质，师父决心要去病院。
搬过山，搬过山，搬山过岭为安怎？为着要成就慧命，自济人对师父行。病伊气候是东部上大，成本价到8亿外。华人的人拢知影，以后看病免出外。搬过山，搬过山，搬山过岭为安怎？医疗团队一工做伴，疼惜生命做阵行。各位，因为时间有限，麻烦你们自己听哈。这个就是哈，所以呢，慈济的经史子集，经就是上人的著作。那这81本，我们会在农历的3月底4月初呢，它有一个正式的印刷完成，会送回来给上人。其他的系列呢，我们后面还会陆续的印刷，它有很多的一个后面的工作。那史子集就是有关中文啦、人物啦，还有相关的论述，是刚刚瑞玲也有报告，是这个蓝色的色系哈。那这个在25年的9月5号，我们跟上人报告的时候，所以上人也特别的强调，上人说要知道这一套书是历史，是经典，印书是精神理念，是要怎么样让世人可以来接受。天下有灾难，哪一次没有慈济人从地涌出？这里面我们都可以看得到。哪一次不是马上去付出？善就是法，慈济都是善法，法一定要传，有人弘法才会有人接触跟感受，才会懂得身体力行。弘法就是利益人生，要让见解开通，对他的人生路上能走得通达，要有自己的感受，然后自己去身体力行，这个叫做教法。每一个净思堂就是慈济的精神堡垒，是我们的法，不论哪个净思堂都要典藏。也就是说，这一套，各位，这个是关渡净思堂的墨香斋。这次上人上去的时候，他们有带上去，他们也预留了这个上人全集可以摆放的一个位置。那我看到执行长办公室呢，值办那个地方呢，也已经把书架做起来了。将来这样的一个书呢，也可以摆进去。上人说，不论哪一个净思堂都要典藏。那大家都要问了，海内外各地就要问说，洪老师，你说400本还没看到，问到底是有多少啦？所以我就开始真的用公分去量。我跟各位讲，就是不要叠起来，这样子一本书大概3公分，这样整个一直给它排12米，400本。这一次400本12米，那我今天就早一点来量上人后面的书架。我把上人后面的书架那个大章经量过，400本刚刚好，可以放得进去。因为100公分的话，就6个要有12个。那这样子呢，大概就是总共是。那这个是要做什么？这个是为了提供给大家做各地要典藏的书架的设计。那我们全套有400本啊，这里面净思人文丛书处是负责220本。就是包括旧的，包括新的，我们编纂处负责180本。那我们预定上林唔敢讲第一周年庆跟那个上人的那个经藏全集，就是讲述系列会当出来爱个到后边后面预定10月。那为什么定10月？因为11月有大巨蛋的演绎，那我们想那个时候来做一个展示这样也是意义非常的重大了其实也是时间。然后这个纳履足迹也可以做到这个秋季版这样子的一个全集。法脉要传世，上人全集呢，那印务就要问说，请问我们要印几百册、几百套，就400本要印几百套？那我们后来算一算，我们就说
印500套，刚刚瑞玲说300套哈，那个是死的部分，我们要500套。这500套呢，全台净思堂有47个地方，海外净思堂有30个地方，国内的志业体有15个，还有政府的图书馆，当然海外的图书馆可能到时候有需要，我们也这样。每一套呢，我们大概预计是要用2册，因为一套是要典藏，就是摆起来不动的。另外一套我们希望可以有活动的书架，是可以有人导览，是可以有人在旁边关怀，是他可以拿下来看，他可以拿下来做一个参考，可以供借阅跟研究的一个参考。所以这60年来呢，慈济人都是对师父行了哈。所以呢，就是我们之前也做了这本《法脉宗门纲要》，也做了卷轴哈，还有这样的一个5毛钱，还有这样的响石豆。所以今年所有的意涵都在这里了。莫忘祖统岁月初心，永志法脉宗门宏愿。所以上人敬请莫忧虑，我们真的有很认真在做，感恩上人。